酸哦。然后你看我还这样子切切嘞哈，它代表它经得起考验。然后这个是我们的保丽龙哈，你看我把它倒下去的时候，真的是盐酸。再看一下这个骨瓷杯，完全是不是毫发无伤？对，完全毫发无伤。为什么骨瓷像那种贵妇太太都用骨瓷杯，就是因为它加了骨粉。那你知道已经这么多年，你就知道那个骨粉是 OK 的。是谁的骨？动物的骨。哦、动物的骨。对、哦。然后因为加到里面去的时候，再加上它的制造的过程，所以可以让它变得非常坚固，然后又可以变得很薄。好的，我们第一个实验呢，就是要来保热。对，那我就把两个杯子呢放进来， okay、放进来之后呢，我们就把你的热饮中的热水再来是骨瓷的，对不对？对，一个是一般的，一个是骨瓷的。然后我倒好了之后呢，就把温度计放进去，插进来。我来跟大家报告一下好了，骨瓷这边呢是73，然后右边这个一般呢是54，而且是一直在往下降。对，好，这个时候如果我模拟明年夏天好热好热好热，我们刚刚故意让这锅呢是直接让它滚烫的热水，已经滚了。好，然后你看哦，现在我里面装的是什么？装冰块，冰块水，我就可以维持在零度，现在负一零度这样子。然后就来看了这两个，我给大家打开看，这个是我们的骨瓷的内胆，你有没有看到？我有开灯哦，有。完全是透光的，可是这一边我也有开灯，可是外面那种陶瓷啊，因为它太厚了，你如果把它变成是保温杯的话，其实很重很麻烦，很不轻便。对，所以我把它做成保温杯的话，我也不用怕说啊，我是背一个什么砖头，再来能不能够耐酸碱，这很重要。这是盐酸哦，盐酸。对，然后你看我还这样子切切嘞哈，它代表它经得起考验。然后这个是我们的保丽龙哈，你看我把它倒下去之后，真的是盐酸。再看一下这个骨瓷杯，完全是不是毫发无伤？对，完全毫发无伤。那如果说味道又会串在一起或不好洗，对，这个也是不好的一个保温杯。我现在就倒那个浓浓的酱油膏，然后连我们自己的，这是你们家的吗？这是我们的。对，那刚刚那个是一般的陶瓷杯吗？然后我都一样用一样倒酱油膏，对，一样的脏污。好，再加什么？对，把那个水倒进去。水好，这边是骨瓷杯，好，骨瓷保温杯。好，这里是一般的，一般的。怎么会像不粘锅一样不粘？洗也很重要。